给大家推荐一个黄瓜的新吃法，超级好吃的肉末炒脆黄瓜，脆嫩爽口，夏天没胃口的都可以去做啊，吃起来脆脆的，配米饭真的太香了。我吃出了小时候那种酱黄瓜的味道。黄瓜用盐搓洗一下之后啊，把它们冲洗干净，把黄瓜切成大概1元硬币的厚度。这样的勺子放个2勺盐，1勺白糖，加了白糖之后啊，它会更加脆。抓拌均匀之后，就放在那里半个小时，让它杀杀水。当然，这个时间放得越久，它就越脆。腌了30分钟，这水分都出来了。先用清水洗一下，把盐分洗掉一点，也还可以洗掉一点黄瓜的青紫气。然后把水分攥干啊，家里有纱布的可以用纱布。锅里只要少来点油，油热之后放肉末，肉末没有做任何处理，开中小火。先把肉末里面的水分炒出来，这个水分是腥味的关键。等到水分全部炒干，开始出油脂了，再放黄酒，这个时候的肉香味啊就又上了个档次了。再把生姜、大蒜头和青红椒一起放下去炒香。最后啊，再把接好水分的黄瓜一起放下去，大火翻炒，稍微翻炒几下就可以开始调味啦。1勺生抽，5、6克的糖，一丢丢蚝油。这里面不要放盐的啊，放了盐就会太咸了，因为本身这个黄瓜里面它就有咸味了。觉得颜色不够，可以再来一丢丢老抽。真的好香好香啊，可以出锅啦。这个下饭菜真的一吃一个不吱声。开饭。